人戴法裤，有人 cosplay 民进党党公职，浩浩荡荡出席台湾同志大游行。行政院副院长郑丽君、副总统萧美琴现身力挺。台湾天空上的彩虹已经成为全世界最耀眼、代表进步价值的一道光芒。2006年，萧美琴是第一位提出同婚法的立委。前总统蔡英文也发文喊话自由相爱，在台湾是现在进行式。绿营隆重出场，倒是原本传出不参加的民众党没报名，但仍然到场。尴尬的是，都还没开口，就有人出动尖叫机抗议。每个政党都可以报名者，就你们最奇怪，所以我就觉得没心真的不要来蹭啦。我们对于同事的每次的同事大游行，我们都花很多的时间来协助他们来兴办这么重要的活动。要走出议文层，国民党也没缺席，但除了蒋万安以市长身份出席，蓝营青年军连6年力挺，蓝委却只看到陈金辉独自披着彩虹旗。一年一度同志大游行，蓝绿白尽管来自不同政党，有着不同理念，但大步迈向共同目标，都是为了让台湾彩虹继续闪耀光芒。TVBS 吴克仁台北报道。